摆设许多座位的空间宽敞明亮，位在百货4楼的顺丰123，风格简约雅致，在服务人员亲切热情的招呼之下，再加上看到菜单上的价格，让人放心的多点几道菜色尝尝。这里以口味道地著称，蒸笼内一深一浅双色糯米谷点单率相当高，一个走清淡，另一个走稍微重点的口味，颜色看起来壁垒分明，但两者的口味却不会互相矛盾突兀。椒麻鱼肉质鲜美，味道深受许多饕客们认可。还有冷菜鸡丝凉面，以辣增香，最适合夏天享用咯。